描绘出来的是蓝色线。对，没错。这样不是很奇怪吗？对，但就是偏点调查意义是什么？这就是解决那个虚部除实部的那个，这件事就是那么奇怪。对，所以这样就你这一个蓝色跟红色线就没给你上下限的概念，你是用上下限定理去找 tangent theta 跟一的这些关系，但是这个图就没有那样。没有那个意思，只是这样写起来就是会创造很多的问题，但是并没有对，但是它背后计算是没有错，只是那个很多的解释。好，你继续。那 K 是什么？K box 拿这个。不是，那你这样算这个要干嘛？我们本来是想说材料的发展，上限给你一个指标，下限给你一个安全，说它一定会在这个范围嘛。所以我们的材料往右上方去发展，对不对？那你现在用上限算出来，竟然掉在底下，用下限算的在上面。假如横轴是主流的嘛，对，所以其实这内部的微结构的配置啊就会颠倒。原本上限啊 ，hard face 要怎么摆设 ，soft face 要怎么摆，在这里刚好要颠倒过来。你就那蓝色的在讲的是，硬的 face 要在内部当 inclusion， 然后软的 face 高主流的 face 要在外面当 matrix， 所以它刚好是在谈这个。OK。好，那我们讲。好，那简化了之后呢，我们就安装在一样就是这个3.8米钢架，然后做反复加载的测试。那这边是给它一个frequency 的测试，它的频率跟振幅都非常的小。我们分别从2个方向去推它，一个是从沿着强轴方向，一个是沿着弱轴方向。那在这张图中，上方的2个图是沿着强轴，下方的2个图是沿着弱轴。那左边跟右边的意思是，左边是没有梁柱接头，右边是有梁柱接头。然后在每一个图当中都有蓝线的表示跟红线的表示。蓝线的意思是 strain energy， 那红线是strain energy dissipate， 也就是能量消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在这种非常小的变体的时候呢，钢构架是完全不会呈现有任何能量消散。那一旦引入了我们的 SLS 的梁柱接头，那进行反复的加载测试之后呢，你可以看到这个红色线会沿着时间，横轴是时间，这个总能量的这个消散速度随着时间越来越长，包括这2种都是有呈现这个情况。那在至于说加了梁柱接头之后，等效性不会下降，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比较上方这2张图，含着梁柱接头的这个实验图呢，它的峰值的确是比左边这个还来低，也就是 strain energy 会比较小，因为我们给予的是同样的振幅。好，那后来呢，我们再用这组 SLS 的 model， 把它含在整个一个2D 的2层楼的钢架，上面是先做frequency domain的测试，先来看说这个结构共振的机会。那我们在这个结构部的左上方给予1牛顿的力，然后让这个游戏员模拟软体，让走从0.1赫兹扫描到100赫兹。那所呈现出来的图形呢，就是像这个红色线一样。那这张图中有3个color，那左边就是没有含梁柱接头，中间是含 standard linear solid 的梁柱接头。那右边这边呢是这个蓝色的地方，它都是18度，像18度材料的 rubber。那其实我们知道说这 rubber 它的硬度非常的低，所以它其实不能作为其结构部的一部分，但是我们就在这边还是呈现一个结果来观察它的不同情况。我们可以看到，含 rubber 的梁柱接头，它的第一共振比呢，相较于其他2个是低很多的，也就可以证明说，的确它的进度是下降非常多。那下面这个横向这一排是在用 stop frequency 的测试。好，那也就是我们给予一个反复加载的波，跟刚才前面3D 的情况类似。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如果它的振幅跟频率相对小的时候，钢架就不会呈现能量消散的特性。那至于有安装梁柱接头的，例如
SLS model 的杨树接头，还是橡胶的杨树接头，它的红色的曲线都会随着时间上升。抱歉一下，你那个 spark branch rubber 这是什么意思？它接头里头全部都是 rubber 吗？也就是说，这个蓝色的小小的区块呢，都是给它整块的 rubber， 整块都是 rubber， 对，整块都是橡胶。为什么会这样子比较？因为实际的结构在接头部分不会怎么做这么软？对对，为什么会想要这样的？就是我们想要观察这个它的胶能行为，就是姑且不论说它到底是不是可以真的作为结构的部分，那施予同样的这个力学加载的时候，它是不是也可以呈现这个能量消散的这个特性？哦，你把那个 rubber 当做 damper 来看。对对对。如果说把你的那个接头那个部分取代成 rubber 的话，是。但是一般你这是天然橡胶吗？这个是我们实验是用 silicone rubber， 但是我们模拟的这个18组的 rubber 呢是那个省跟宋那边那个的 rubber 是天然橡胶。那如果这样比就有点不太公平，因为天然橡胶一般阻力是很低的，所以如果说有现在这个隔震效能里头常见的那种 high density rubber， 那是人工合成橡胶，那种的阻力就比较大。所以你这边的阻力很低的话，那是自然。那所以就跟你的刚刚的 purpose 有一点 conflict， 就是你刚刚的 purpose 是说，如果我把它取代成某种 damping 的话，然后跟你这边来比，那这种 damping 是它的进度很小，可是阻力还有某种阻力的情况之下，来跟你的进度又很高，阻力又很大的情况。对，应该是这个目的。是。好，有这个部分。我们回去会再做一个 simulation， 就是看那个 identity model 的效益。但是因为最右边那个 case 啊，就是不合常理啊，因为所有的接头地方都换成 rubber， 是它是没有存在，我们只是拿来当成是一个是最远的一个对照，就是最远那个可以怎么样？好，那我继续讲这个。好，那接下来要讲的是振动台的实验。这个振动台呢，它是一个单轴向的振动台，就是它只能模拟一轴向的振动。那底盘呢是一个1.5公尺乘1.5公尺的黑孔，也就是为什么刚加入设计柱跟柱的间距呢只有1.1公尺。那它的最大位移呢大概是正负的30公分左右。那试体最大承载大概在2公吨，可以提供的最大加速度大概1个G， 那可以提供的最快的基本速度就是50赫兹。那右下角这张图是表现说，在不同的领域以不同的位移情况下，它可以达到最大的速度跟最大的加速度。蓝线代表的是有含2吨的试体，那虚线是没有试体。好，那这个是实验的照片大概的介绍，也就是可以看到有2组这个加速规在柱子上，然后还有一个雷射位移器去量测。最顶板上呢，我们有些这个特重片的加载，那是用偏侧去控制说让它不要再发生出来的废油这样。那右上角跟这边就是一个照片，这个干构架有没有含杨树接头不同情况。好，那我们就是用free decay 去测试，也就是呢，我们给这个钢架一个不接海做振动，让它去甩出去，然后再观察这个加速规所量到的加速度。我们这个原始资料是长这个样子，那我们对它用数值模拟方法去把它简化到只剩下 peak 值的部分，再用一条 exponential 的方程式去描述。那根据这些方程式的参数呢，我们就可以得到相对应的边缘delta，就是效能指标。好，这边上下呢分别是代表说钢构架有没有包含杨树接头情况。最左边的它的是原始的加速度资料，中间呢是取了 peak 值之后画出来的高落线以及它的 exponential curve。那最右边是经过傅立叶转换之后，
去观察它的共振频率，自然共振频率。那我们看到就是钢架含2度接头之后呢，它的共振频率稍微下降，大概1% 左右。我们计算出来的结果因为每一个试题它都有2个加速规，所以我们是同一个加速规进行比较。那在第一组加速规呢算出来，damping的是增加15.3%，但是在第二组加速规算出来的damping呢是增加13.3%。那在这个实验的过程当中，我们发现了一个特殊的现象，就是当我们如果在钢构架的顶部施予过多的载重，就是可能我们的一个载重片是18公斤，那这个现象是发生在我们在顶部加载了10片载重片，也就是大概是180公斤左右。那当这个钢构架在受到就是square function之后呢，它甩完之后，它的曲线不是慢慢的变小，而是反而会慢慢的变大。那这个情况有可能我们将它解读为是一个参数共振，也就是说，它的这个油压的回馈系统可能刚好对到了这个，因为重量加载之后它的频率，所以反而会有点像荡秋千一样，它的振幅越来越大。那这个现象可以用这个 Maxwell equation 去描述。这个方程式当中有2个参数，一个是 epsilon， 一个是 h。那经过这2个参数的调整之后，可以画出来的曲线是长这样。阴影的部分就代表会发生参数共振的现象。所以我们或许可以未来去参考说，这个油压系统它的回馈系统是怎么样测试呢？如何对应到这个方程式的 epsilon 跟 h， 这样我们就可以避免未来有这种情况再继续出现。好，那最后是我们对了这个地震做了模拟，我们挑了3个地震，包括 El Centro， 然后人物地震跟 Northridge 地震。那因为我们不希望说我们的试题在受到地震之后会有永久变形的破坏，因为这样子对接下来的实验可能就会有误差，所以我们都把这个地震呢缩小为1/10的 magnitude。好，那结果呈现在这个地方，上面呢是结构不含梁柱接头，下面是含梁柱接头。那我们可以发现到，就是这个结果呢是不太符合我们的想象的，因为反而安装了梁柱接头之后，在振动台受到地震模拟的表现，会比没有安装梁柱接头来的差。也就是可以看到，就是观察到最大的加速度都有变化，然后，这边加速度会有呈现一条这个像头被砍掉的情况，是因为加速规它的最大可以量测就是只有0.5伏，所以超过它的可以量测的范围。好，那我们你那张图到底是加了好还是不加好？这张图显现的是不加比较好。那为什么？但是你甩出去的那个，就是近断层的，可能是加了比较好；远方传来的地震呢是加了不好。对，就是这个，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L Centro 它其实，这个行为差很多，也就是有点像是我们刚才提到，就是发生共振的现象。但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安装了2处接头之后，就会反而会引发这个参数共振。那根据这个结果，我们这里有可能推断说，就是含梁柱接头的结构在对抗远断层地震的时候表现没有那么好，但是对抗近断层，也就是突然有一个非常大幅度的甩动的时候，它可以有效的降低震动。抱歉，你那个近断层是指哪一点？就是刚刚这边呢，我们就是用一个 square function 去摇，然后观察它的free decay 曲线。然后 square function 就是不接函数一个突然的方形波，突然的震动，一个突然的甩出去的一个动作，对，然后就马上停住，然后看整个结构物自然decay的 free decay 的 response。那个不能称近断层，
近断层实际增波不是这样的。对，近断层实际增波绝对不是这样子的嘛。但是我们试着就是让它某种程度的被甩出去。那我们不是在讨论真实的近断层的节律内涵，真实的真实的。比较接近 free decay。decay 是在看 damping， 就是说你可以证明你的 damping 是比较好。但是为什么在 seismic 在真的earthquake response 你的 damping 明明是增加了一些嘛？对。可是为什么它的反应反而就没有出来？就是它的阻尼的效应没有出来。这个倒是得好好探讨一下。没办法直接下结论，我们就可以进到很精彩的讨论。那我们结论第一点就是我们设计了一种梁柱接头，那它是可以透过塑性消能和粘台消能这两种，去达到我们一个多轴向都可以消能的这个想法。好，那我们除此之外呢，我们也可以透过微调微结构的设计呢，去控制整体的阻尼跟整体的进度。第二点呢，就是我们用了数值模拟方法去预测了这个结构的结合。我们刚刚在最前面用数值模拟的模拟结果，它的共振频是6.2赫兹，那实际振动台结果是5.89，所以其实结果是非常接近。也就是我们可以说，数值模拟是在一定程度是可以帮助我们预测这个结构的结果。好，第三点就是刚刚大家就是我们非常好奇的，就是为什么damping 有增加，就是透过一个 square function 测试和 free decay， 但是在遭受连续的定振波的时候，效果反而是比较差的，这就是我们发现的一个结果。好，那我们未来呢可能会继续的改良我们的微结构设计，让它可以在各个不同的轴向呢都可以表现出高进度、高阻尼。好，第二个就是在这份研究当中，我们并没有认真的探讨说元件和元件之间的连接，也就是像说梁柱接头本身跟柱子跟梁它们是怎么结合的？因为我们的试题是用焊接，然后在模拟当中是完美结合，但是实际情况下，如果遭受到毁灭性的破坏，或许破坏会发生在连接的界面上，而不是梁柱接头本身。所以这个未来我们可以持续的研究。那还有就是梁柱接头内部的构造，包含那个气管还有钢线是如何跟那个橡胶结合的，所以这样子是否可以让它结合的好跟坏，也会影响到它的效能表现。第三点就是我们在这个研究里比较多都是做小变形的振动，没有做大变形的振动。那还有老化的相关测试，我们还有待继续研究。第四点就是在投影片最一开始有提到说，我们是希望可以将这个梁柱接头元件安排在所有的结构的梁跟柱的交接处，但是这样子或许不是一个最好的方案，因为或许梁柱接头安排在某一些特定的地方会有比较好的效能，也就是我们未来可以探讨说，梁柱接头安排在哪些地方表现会远比其他的地方来得好。好，那这是我今天的情报，谢谢。那我们就开始问问题，要不要就从卢老师开始，从这边问问题。专家。没问题。好，那黄老师先好。好，我们先问材料。那个你在论文里面放了这个 LRB 啊，那你事实上是不相干的。有做这个实验，但是没有做得很完整。对，所以我是觉得你论文好像很多，但是这个 LRB 又不是说你一刚开始有提到它，但是最后都跟它无关啊，然后又去又放了这些章节，或者是提出来啊，就是说怪怪的在里面又一个 section 有在谈这件事。这个 LRB 我们知道 rubber 跟 steel plate interface 是很重要，刚才第三点提到嘛，对不对？好，那你现在设计的这个 connector
你的 microstructure 到底怎么去 define 它？我现在去画一个方形的，我可不可以用圆中空的？可不可以？会不会比较好？圆中空的是，就是你这些图形，我现在都第一个我先用圆的，然后再用方的，然后再圆的、方的、圆的、方的，这样有没有不一样？然后挖一个洞，挖2排洞，就是说我们在 LRB 我们会讲啊，它有个 shear factor 来描述 steel plate 跟 rubber 之间的一些 interaction 的问题。那我在看你的论文，好像是你很高兴去做这样的 microstructure design， 你甚至还希望将来还要再去研究。那也许是一个 key factor， 但是我们是不是要找到一个参数或者是 index 来描述所谓的 microstructure 是什么东西？所以我第一个问题就是说，我这些东西能不能用圆的、方的？挖洞我可不可以挖1排、2排？圆洞跟方洞有没有不一样？你觉得？如果不是圆的话，如果是方形角，那可能它会应力集中，就是在那边特别容易进到手指。所以你喜欢这样？不太喜欢。你现在的不是这样。挖洞的目的是什么？挖洞的目的就是增加吸管跟橡胶中间的这个结合，就是让橡胶可以更有效的变形。橡胶可以更有效变形。就是可以更受到挤压。是吗？是吗？因为你挖洞了，橡胶就灌了嘞，贯穿了嘞，然后你 interface 反而减少嘞，那中间的 rubber 是没有高进度的嘞，你跟铅芯的不一样嘞。界面会增加吗？什么界面？连接的界面。对，连接界面。你看你不挖洞的话，那个界面跟你挖洞界面谁多？对，他讲的是他灌进去，所以橡胶是完全填满，就是完全填满这些所有的空隙。对。所以如果打洞的话，橡胶跟那个吸管接触的面积会变小。橡胶跟吸管接触。吸管。我帮你讲啊，以破坏的角度看，你的破坏面是弯曲的，所以万一坏的时候不会一整个劈裂开，所以是这个概念在做这件事。增加interlocking，增加它的那个，它要走弯弯曲曲的路才会整个分裂开来。再来也是制程上，你橡胶还是真的可以灌进去，要不然没有洞的话，会造成一些对制程上的问题。OK， 但是还是黄老师，我们还是要找出一个指标去把这个微结构，要不然这个是疲于奔命。因为你在做不完，然后到底为什么要这样？会2层、3层，到底有没有一些？我就说 LRP 那个人家很清楚 shear factor 啊，你要钢板厚薄相对，它膨胀的这个因子就出来了。可能要找一下会比较好，不然你叫人家microstructure design会累死的，不知道要做什么就是对。那这一个 connector 会吸能嘛？对。那能量跑去哪？能量跑去哪？就是变成热。变成热散掉了。就是通过受性烧能跟粘痰消能，它会产生热啊。那受性跟粘痰消能对材料会怎样？就热散掉了。会产生就是永久变形。假如受性的话，有变形。你刚才自己讲将来要考虑的问题嘛那在这个如果吸能以后，对金属跟对 rubber 会有什么影响？吸能以后对金属跟 rubber 有什么影响？对。可能它会就是会老化。所以是将来会越吸能还是越不吸能？会越不吸能。为什么？橡胶老化之后，它的电平会下降。橡胶老化为什么电平会下降？柏油路太阳照一照不是转掉吗？那也是老化不是啊？所以热给它会有2种，一个 cross link 会接在一起，有的会打断，要看哪一个竞争，看它原来的这个。那金属材料呢？金属材料，它可能会疲劳。
什么又疲劳？就是如果一直你跟你们老师学半天基础材料，如果你给他热能，它这些塑性变形是什么材料为结构在变化，产生了什么？对呀、大家都快憋不住了啊！dislocation density 是越来越高还是越来越低？越来越强度是越倾向 dislocation。不要打错，你们老师挂不住了啊！到底会怎样？材料会怎样？选一个吧，大家很期待。越高还越低啦，很快嘛，2选1。你就要勇敢的选下去啊！越来越高吗？好，你是疑问句吗？你们老师这么快就好？好，我跟你讲，你要搞清楚啊，这个我们起码结材组做结构行为，还要知道材料会去影响，要搞清楚一下啊。你们老师都在做 dislocation，你都不知道它为什么老化，你只叫学弟做老化，不知道为什么发生了什么原因啊。那我的问题刚开始都有提了，就是你为什么这个材料要去挑啊这个 SLS 的 model， 有很多的 model 为什么不挑？哦，那要写清楚。还有那个上下限，我想大部分如果懂上下限看都会觉得很奇怪。那如果是确实找出来这样给一些 comment 会比较好。哦，那像27页我一直搞不懂啊，你4个参数跟18个 branch 的这一个 model。这个图看起来一样好啊，你为什么一定要用18个 branch 的这个动作嘞？因为在数值计算上，就是你说什么微分会有的会吗？我看不出来啊，你跟我解释一下。它会有如果用maximum model 去描述的话，在数值计算会比较简单，但是它要的参数比较多。对啊，你是指镶在有限元素的数值计算方式里面 ，generalized Maxwell 会比较容易处理，但是4个参数的它是分数微分型的材料模型，在镶在现有的有限元素会比较复杂。是不是这样？这就答案。好了，那最后那个参考文献29我是看不懂啊，你可能有漏掉，其他的我没什么问题啊。参考文献29，因为这样其实是找不到王哲老师发表的论文在哪。你看到了吗？参考文献29。哦，那个是什么？是硕士论文。哦，王老师也有写硕士论文。那也要写清楚啊！好好写一写，我们再把参考文献好好看。OK， 好。谢谢。那个，我第一个先建议一下哈，关于那个论文的那个 location 的部分哈，可能要注意一下，就是前面的 altitude 的地方哈，这些符号的部分，有很多好像一再重复出现，其实大概可以省略一下哈，就是说你那个重复的 equation 你可以精简，好，那不一样的地方再提出来，比如说你讲硕士的部分的话，那你可能再针对你的不一样的部分再详加说明就好。那再来是那个 physical elasticity 的部分，也是一样，就是那个 standard linear size 前面出现，后面出现，有些东西其实是蛮重复的。那也是一样的一个点。那我的最大的问题是，其实从那个论文写作里面看不太清楚你到底在你的 simulation 是用了什么，我觉得这个有点不是太清楚的描述这件事情了哈。今天你的解说比较好一点，所以在这个后面在解释你怎么建立你的模型的时候呢，我觉得这个部分要再比较详加说明。那所以针对那个，所以你最主要的有2个部分哈，一个是18个 branch 的那个 model， 对不对？对。好。那可是呢，你看一下哈，第一个是你这个有居离吗？你这个结果哈，表4/1的这些 data， 是不是呼应你的 figure 2.5的结果？ figure 2.5。对，
对，就是刚刚黄老师问你的这个，对，是不是？是。哎，那所以。